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人在加拿大。我今天给大家展示的是我今年在花园里种的一种辣椒。这种辣椒呢是在多伦多北面的一个苗圃我买的，买的时候呢那个签儿就写的非常的惹人注目，当我记得当时上面写的是你敢尝试吗？于是呢我就尝试了一下，我把它种下去了。当时呢看到这个签儿，我也没太在意，我估计就是很辣呗。有朋友会知道这种辣椒吗？就这种叫 boot jolokia 啊，我现在成熟了啊，大家看到非常的红啊，红的漂亮。远处那个不是啊，那个尖的辣椒不是，是我每年都种那个尖椒，是这种像小灯笼像火焰头一样啊。我现在摘下来一个给朋友们看一下，就是这种样子，很漂亮吧。哎，我一会儿啊做饭拿它呢和那个尖椒啊配在一起炒一盘，看看怎么样啊，辣度是不是这么辣。哎呀朋友们啊，给大家看看啊，这个印度断魂椒，我这个没吃一个都没吃，看我这汗，哎呦我的天哪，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，这种印度断魂椒啊，大家可以看看，被誉为世界上最辣的辣椒，我今天真是尝试到了啊！你看我这汗，我没有吃这个啊，就拿它炒了菜，我就是菜汤拌米饭，我就吃了菜汤拌的米饭，就这个样子了。我是很能吃辣的，我一般用朝鲜椒炒菜，我今天就放了四个这种，叫印度鬼椒，叫什么铺的 jalokia。你看我这个汗。我是吃了好几个，偷吃了儿子的冰棍啊，拿冰啊给这舌头引下震下去的。就炒了一盘，我没敢，真是没敢再吃，就这种我就放了五个这种椒，结果弄着这一盘菜把我干成这样了。样子是这种的辣椒，像个火焰吗？这个地里给大家看到的，所以呀、啊，没本事真别尝试啊！这个我现在都顶不住了，这胃会受不了的。所以我媳妇说这菜别吃了，真不能吃了，同志们。哎，就是这种辣椒啊！谁如果说我不信，我还要试试，那你明年去苗圃买吧，买完了以后也给大家讲一讲你的感受。我吃完了，我现在再来给大家拍拍。哎呀，是太辣呀，这真是没办法吧。我现在辣的我无话可说啊。我去再看看这个啊，大家看一看，就是这个辣椒，太恐怖了，真是太恐怖了啊。我上网查了一下，终于知道它的名字了，有点后悔，应该提前查一下，叫做断魂椒。我的天哪，这名字又叫印度鬼椒，是出产于印度阿萨姆邦的一种辣椒，好像它是什么黄灯笼椒和辣椒的这个基因配起来的。2007年吉尼斯世界纪录，它被誉为世界上最辣的辣椒，辣椒的辣度是104万 SHU， 就是那个度吧，我们叫度吧，104万呢。我的天哪，是咱们的朝天，我记得好像是说中国的朝天椒的辣度的一倍还要多。更恐怖的是我吃完了，上网查才发现大部分的时候人们不是用它来整个吃的，它竟然是做催泪瓦斯的主要原料。哎呦，真受不了，这些我这一树的这种椒我怎么弄呢？有住在万锦周围的小朋友，如果想要的话可以找我要一个啊，试一试。我建议你顶多就要这么一个，把它切碎了放起来，炒菜的时候放这么几粒儿提提味儿就得了，
真是受不了啊，真是受不了，太辣了，真是太辣了。断魂椒啊，印度鬼椒，谁有兴趣可以在网上查查。好了，我得再喊两块冰块去啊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啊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